historically speaking, NA has always done well week one, but not so well week two. They're bad company. Cloud9 looks super good, and now suddenly, Cloud9 to me are favorites to join SKT out of the group. Good thing for us in Cloud9 is we're heading into week three because we played in the play-ins, so we have nothing to worry about. 这场比赛打到真的小组赛当中目前的一个状况，对于ADG来说可以说太难了，真的太难了。我觉得，因为我们还是有很大机会出线的，所以说就是我觉得笑到最后的才是胜利者，所以说我觉得我们的比赛还没有结束。 这一周对我们来说最重要的是，就是我们要相信彼此团结，才有办法赢下每一场比赛。Q in the face of disaster, managed to find the fight. This is their nexus. This is their game. SKT just turned their base into dust. Once again, undefeated here in the group. 네, 이번에 3대0까지는 당연한 결과라고 생각하고 이번 2주차는 SKT라는 이름에 걸맞는 좀 더 압도적인 경기력 보여드리겠습니다. 我觉得第一周的话就是每个队伍都会展现出自己对游戏的版本的理解，还有他们队伍的一些自己赛区风格的东西吧。 所以说第一周的话，就是我感觉是各个赛区或者说各个队伍对版本理解的碰撞。然后第二周的话，因为有短暂的几天的休息时间嘛，就可以去调整一下，就是版本的理解啊。然后我觉得第二周的话，就基本上算是，看，就是四支队伍谁的整体实力更强一点，或者谁的失误更少一点，因为大家版本理解都是差不多了。 刚刚来自厂长的一段谈话，那么呢，他们的对手 C9，C9背负着北美在第二个比赛周一向都是就历史记录上来说，第二个比赛周都比较惨淡，而且现在已经成了北美赛区全村最后的希望了。那么C9的核心灵魂人物 Jensen， 他又是怎么看待第二周 C9 要怎么样来表现这件事情？我们看看 Jensen 有什么话说。 I think people are worried about NA week two because historically speaking, NA has always done well week one, but not so well week two. But good thing for us in Cloud9 is we're heading into week three because we played in the play-ins, so we have nothing to worry about. 我们赛前已经看过这一段了。是的，对 C9来说，不是第二周，所以也不担心变low的问题。我们把话题拉回比赛面上面来说，我觉得两支队伍是明显的展现出了他们彼此的风格的不同。在 C9的数据上来看的话呢 ，C9的打野伤害占比竟然能够在团队中占到30%，代表说这个队伍确实也是以打野为核心来做 carry 的一支队伍了。那风格上面跟 EDG 当然是有明显区别，可是 EDG 的双 C 位表现也并不差。两支队伍究竟谁能够赢得这场比赛？ 就能够往出线跨进那一大步关键的一步，我们一起把镜头交给解说席，我们带来比赛的精彩评述。好的，观众，欢迎回来。今天的第二场比赛也是牵动着我们所有 LPL 粉丝心的一场比赛 ，EDG 对上 C9， 生死战。在刚才 HQ 拿下这场比赛胜利之后，也就意味着 EDG 是一局都不能输了。是，其实计算别的也没有什么太多意义了，就希望他们每一场都能够打出自己的风格了。就像刚才 HQ 经过这个休赛期之后的调整，我觉得他们是成长了许多的。而且刚才长毛提到了那个问题，就是我刚才想说的那个数据，C9是一支特别特殊的队伍，所以 EDG 打他们的时候有没有一些特别 针对性的战术，他们的打野是占比20%多。对，如果没有对比，可能大家还感受不到这个有多么恐怖。就这个香炉版本，大部分的 AD 都是超过30%的。 其他队的打野通常都是10%左右，是因为 Contracts 在入围赛到现在用暴女、用伊泽瑞尔、用男枪这些英雄非常多，而且 Contracts 在今天比赛之前，我看到有一个国内媒体都在采访 Contracts 说，去年这个时候， 我在家里看比赛，我完全没想到一年后我已经在打世界赛了。而且对于 C9来讲，每一年好像最终他们都会成为整个北美的希望。去年他们也是承载着北美的希望进入到了8强的赛事，而今天对于 EDG来讲，想要晋级，
这个小组另外三个队伍每一个对手都一定要赢下来。先看班人吧，首先是搬掉了刚才我们提到 Contract 非常擅长伊泽瑞尔打野，然后搬了勒弗兰加上侠 Sneak 的侠，之前在对阵 AQQ 的下路的时候几乎是把他们的双人路打穿了，所以这个英雄感觉如果不抢也只能针对了。我觉得现在最难过的就是对 C9 的时候，他们因为前面除了对 SKT 那场输了，其余是全胜的，所以他每一个点都有一些的代表英雄，你总归是要放一些出来。放出了皇子一抢，直接抢掉皇子。但其实在最近的几轮比赛下来，厂长的皇子胜率是比较低的，从夏季赛总决赛到小组赛第一轮这几场吧，不高的。但是最近 EDG 有个问题，就是他拿到皇子基本上是用来打野的，但是之前 EDG 其实是用上单皇子的，当时在洲际赛的时候奥迪登场的时候是打过这个上单皇子的。对，而且本周的比赛也可以看得出来，就很多队伍在理解这两个香炉辅助上风女的优先级真的比这个露露要高，还是要高，尤其是可能当看到你先拿进场型的皇子。对，我认为最大的问题就是露露在面对对方的先手的时候，他可能顾及他就不能顾自己的 AD。 就像刚才那局，其实我们很明显看到 Wolf 在被开之后，他甚至有的时候大招只能先给自己然后再死，对，他给自己大招就没有用了。而且其实也有跟 AD 的关联性吧，就是比如说他们选露露的时候通常是想要打线上的优势，线上露露是比风女可能一个顶俩的，就他就会搭配像维鲁斯这样的英雄，然后风女就会偏后期一点的 AD。 加里奥还在，加里奥还在，可以把加里奥锁下来。 C9 这边拿人没有封锁加里奥，也没有去抢，也没有去搬，然后自己拿了一个下路比较自闭的这个组合。其实我们说现在这个组合现在对线很自闭，但是把加里奥跟皇子全放出来了，是不是要把小炮给拿了呢？就小炮如果现在先拿露露，先拿露露，先拿露露，没有太好的，如果不拿下一轮可能就没了。但是其实香炉的辅助不止露露这个英雄，包括洛还在外面，宝石其实也在，宝石也在外面。对，你第二轮不可能封锁三个辅助的。哇 ，Contracts 又是拿到了第一轮面对 EDG 的时候的男枪。而且 EDG 这个加里奥应该是这个阶段才练出来的，他们之前的比赛当中上单和中单其实都很少用这个英雄。对的，在 EDG 的输出占比当中 Scott 用这个英雄的可能性可能又稍微降低了一点点。对，这是 EDG 最大的问题，就可能是别的队的话你看到、还有个混淆了，这个组合有可能皇子上单打野我可以拿个螳螂，然后再选个加里奥中单。 C9 这边估计是老鼠跟这个刚才我们不停在提的小炮要都搬掉了，但是 iBoy 还有一手维鲁斯也非常的不错。维鲁斯最大的问题就是没有位移嘛，面对男枪的时候要是男枪的烟雾弹放在维鲁斯身上，维鲁斯会很难受。 EDG 是搬掉了在之前 Impact 发挥非常出色的教科书版的教科书般的肾，可能在那场比赛之前大家都在质疑，就是说肾这个英雄强度是不是太低了，但是那场打完我们发现其实肾依然非常的 Impact 有三个英雄在北美用的很好，一个是现在搬掉的肾，一个是 EDG 抢掉的加里奥，还有一个纳尔，他的支援性的都用得非常好。搬了一手 Scott 的辛德拉，就是 C9 还是觉得你这个加里奥是存在摇摆可能性的，所以封锁一下 Scott。 而且小严刚才分析那个数据我觉得也很重要，来看一下反手 EDG 这边最后一手搬掉的是 Jason 的发条魔灵。因为 Jason 这个选手的话，他其实在北美的时候就已经是那种对线比较强势的这种选手，只是说大家诟病他会不会发挥有点神经刀，但在这次的世界赛当中其实他把他对线强的这个优势发挥得很不错，淋漓尽致吧。二十分钟压到20是占所有的中单第一的。比起去年我们看到 Jason 来讲，他在今年的状态有一个非常明显的提升跟进步。第四手 Impact 是拿到了自己在入围赛阶段大放异彩的柯加斯，在入围赛阶段我记得第一轮他是一直玩这个英雄，是那小炮还在 iBoy 是可以拿下小炮，就看最后一手。哦，亮了中单卢仙，对面中单没出啊，我觉得把小炮先拿下来是没问题的。拿维大树中单加疗，那对全看小招一个人打伤害，这个阵容就全看小招一个人打伤害了。这个他们之前对阵 C9 的那一场我记得是中单选了卢仙嘛，但是想要试图在中路打出优势的同时被对方的打野男枪和上路的肾搞得很难受。我觉得拿小炮好一点，小炮或者维恩好一点。女警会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你打到后期的时候输出不够，而且女警是软位移。对，女警那个一技能太软了，最终锁了女警。
选了尼基娜，这是一个我觉得不能打后期的阵容。对，这是一个完全不能打后期的阵容，中期非常强的阵容吧。对，虽然说之前 Mystic 说因为香炉的关系女警这个版本可以用了，但是女警打到大后期还是有个问题，因为她的成长的攻速被削得太多了，就又不是7.19，因为7.19帮她又把攻速加回来了一些，所以现在路人局大家觉得女警还挺强的。所以其实女警最大的问题就是打到大后期你碰到像大虫子这样的英雄你打不动，但其实对方已经给了对方这种阵容的话，你想想男枪加上大嘴还有大虫子都是这种成长性非常强的英雄，如果你选到了你自己觉得强势的，也只是说到时候拼团看操作，也不一定说一定赢。这场可能他们想更想打前期吧。对， EDG 要拼前期的，前期选到了一个非常扎实的上中野。是的，最后的话是 Jensen 在 counter 位上补了一手符文法师，这样整体阵容看下来，其实我会觉得 C9 的阵容爆发点更多，然后对线来讲也更舒服，这也很符合 C9 对的风格。他们三个 C 位其实不是上单，我觉得打野中单以及 AD 来打输出，两条单人线吧， EDG 有点难受，这局两条单人线其实都有点难受。是，但是这一局怎么说呢，至少针对了一下上路的英雄池吧，搬掉了他一些可能前期作战能力就比较强的，比如说加里奥或者是圣这种，让他在前中期的时候可能不太能够承担这种坦克的责任，前期的大虫子还是可以针对的。无论如何来到今天这一步，我觉得我们所有的人都一起为 EDG 加油吧。是，无论如何反正一场比赛都不能输了。对的，现在的情况三场比赛都赢下来就一定会有加赛的资格，起码有加赛的可能性嘛。这样我们生死看淡，把每一场比赛打好。当然我们每个人都希望，今天王阿米勒也说了可能概率确实比较低，但我们也都希望这件事情能发生。比赛开始，今天的第二局对于两队来讲都非常重要的一局比赛，蓝色方的 EDG， 红色方的 C9。 对，蹲一下来放眼的 Smoothie 还是很机警的，没有给 EDG 留机会。也感谢各位武汉现场最棒的粉丝们给 EDG 的加油声，是相信他们能感受到。是的，来到 C9 的蓝 buff 野区做了一圈视野，但 C9 人员也很聪明，他们是上野直接过来在 EDG 这边蓝 buff 做。Mouse 带的是一个排眼式，这是一个小技巧嘛，就是你上来带排眼排掉，回家再买一个那个视频眼上线。这样的问题就是你的第一个视频眼再插的话，要等到大概3分钟左右才能插下去。是的，180秒嘛。对，前面都已经说了嘛，打野是 C9 现在在所有的队伍当中特别核心的一个点，就是特别有标志性的一个点，所以前中期看起来他们也是为这个一级团做了一些设计的。是的，设计了一级团，怎么说呢，这个阵容肯定是围绕下路来打的，但是大树在对线的时候打大虫子，前期是有机会配合打野来击杀大虫子的，如果前期没有去帮大树，那大虫子在推线权上是优先于大树的，所以其实这个阵容还是感觉要前期稍微帮一帮大树。而且还有就是我觉得不能再让 Contracts 的男枪像第一轮那样打得那么舒服了，对，一定要那个男枪一直给压力，你不给他压力的话他其实不需要去保自己的哪一条路，他就会一直压制你的野区，而皇子在跟男枪在野区单挑的时候肯定是打不过的。厂长是直接选择把对方的蓝刷完，然后把对方的下半区也打掉，换野区，彻头彻尾的换野区，这样是比较稳健的，就至少自己前期不会亏损。下路这边女警跟露露肯定是有压线权的，所以自己的野区一定能够防守住。没错，而且厂长就在附近 ，C9 也是深知这一点的。第一波线直接放回防御塔，但依然就是选人就说了嘛，大嘴加风女现在这组合太自闭了，他对线跟你没有交互的这个东西，他就两个公司装自己玩自己的。
这个组合就说回到风女，为什么之前的版本出香炉之前他不太会在比赛上出现，最主要的原因就是他在被越塔的时候他的反抗能力不强。来看一下 C9 全队的一个伤害占比，我们看到他们的打野非常恐怖，24.5%，接近四分之一的伤害，只比中单低了1%。我说了，最恐怖的就是第二名的打野其实只占10%。对的，而且一般来讲 AD 会超过30%，直接抓中。Contracts 这边位置有点靠前，瑞兹这边一技能已经打到了符文禁锢，定住打出两段。刚才杜老虎的交闪眼看要交闪了，朝道交闪，虽然有个巨像的盾，但是依然必须要交闪。这波走位太靠前了。对的，而且应该是知道对方在打自己左半区的野，可以等到这波兵刷完了以后再回家。两瓶恢复品都是没吃的，就还是我觉得拿到加里奥这样的英雄没必要这么激进吧。其实可能也是没有转换过来这个角色的定位。这肯定也是 EDG 这几天集训的一个成果。对，因为打 C9 的时候如果你不会这个英雄确实是蛮吃亏的。哎呦，你单位不够用了，感觉都要掉，难受。刚风刮了一下之后远程兵全是半血，这是最难受的塔刀。因为捕捉不到男枪的位置，所以其实在半血的情况下有点不太敢往前走。对方中野闪现都在，把厂长红惩了，厂长去挑战惩戒了，补伤害，那就是补伤害。他是觉得确实中上两条线上人的伤害太低了，需要做红惩补伤害。但这样的问题就是前期更难捕捉到男枪的位置。如果早一点快一点的带节奏的话，其实红惩戒会比较有优势。就你放弃半边野区的视野，然后让辅助或者是别的人去用这个视频眼去保留半边野区的视野就够了。抓这个前期还没成型的大虫子来了，来了，大虫子有视野看到了，厂长还要上这个位置，貌似EQ 过来被走位扭开，追着粘 Impact 先交闪现，防止你直接闪现捆。是这一波貌似离得太远了，这一波打个闪现还不错。这样下一波的时候要注意一点，因为下一波一旦被反蹲到二 v 二的作战组合上，男枪跟虫子这边还是非常强的。我们看到在上一轮面对 EDG 的时候 Contracts 的男枪已经摸进来，而且放了个视野的。哇，这个位置球果的位置没有照到，隔墙的穷途末路两段打到，直接打出风旗，但是还好是没有别人能帮助。但下路 iBoy 这边血在耗得比较残，露露在追着点，风女在换 iBoy 的血，和平使者没刮到。这波换血其实我觉得 EDG 赚一些。对，就是跟这个组合打，反正我只要对的能把线推过去无所谓，只要你不能击杀。哇，但看 Shark 这边，哎，差一下，厂长旗子男枪在换子弹啊，确实比较尴尬。这个换弹的设定，他这个伤害估计错误了，计算出了一点点，就差那么一点点血。但还想过来反一个 Q， 抢了，现在想抢大的，他补一枪补不掉啊！最终是厂长的 QE 二连，中间被这个平 A 给把这个狼给抢走了。他毕竟这两个技能还不是同一时间出去，对的。现在六分钟下路塔已经只剩下1/2不到的血了。Sneaky 也没什么蓝了，而且刀被压得也蛮厉害的。加里奥这边也已经是到了6级了。皇子常常这波直接来下，把河道蓄血蟹给视野给控住。对，先控河蟹，然后辅助再去做眼。而且刚好有个果子可以让 ADC 再吃一下，这波血量上有压制了。而且这波 C9 的下路是要回家的。看一下，露露想过去阻断，没阻断到，那顺便卡一下线，把线尽可能再推进去。风女没回，留了个 smoothie 在这儿稍微防守一下。否则这个确实前八分钟要是直接掉塔，那 EDG 的节奏会非常舒服。厂长这波感觉也要回家了呀，这波大嘴已经要快要回线了。这个时候厂长反蓝很有底气，因为加料有六，但没惩戒。这位置，哎，差一下啊，最终还是被康帅子收下来。康帅子收完蓝直接升六了。哇，开取经折月过来，厂长直接交闪。这不最大的问题就是没惩戒啊。康爪子这边想抓中 ，Scott 的闪现还没好，但是知道你的位置，所以先往后撤了。现在问题就是，
我觉得三 v 三来讲 ，C 九这个组合已经初具雏形了。就三 v 三来讲，这个组合有控制、有爆发、有前排。但他们现在肯定不想跟他们打三 v 三，就是想把下路这个塔赶紧推了。对，一定要围绕下路来打。就 C 九的思路是我放弃下路，然后我尽可能的用中上野跟你换野区，或者说去入侵你的野区。然后 Smoothie 跟 Sneaky 这两个人就靠自己的个人能力拖，我能多拖一秒，这个防御塔不掉就多拖一秒。对，这波线也是推过来了。因为如果不推这个塔的话，女警解放不了。对的。看这一波吧，皇子打完红六级。刚才那个没抢到，还是挺影响节奏的。这个升六级的时间比较慢了。来下。但是这一波皇子没闪现，拼了一下下路的一塔，果断一点的话，果断一点出来直接帮着推了，就站线直接帮着推了。现在要加快节奏了，夹子放在塔下，但反正塔的血量其实不足以支持到说你站线对方就一定会放，而且又是一波炮车线，加里奥要过来，这波加里奥要过来一起才有机会。现在果然中野已经在往下走了，那对方的下路双组都是有双招的，眼看到，因为其实 EDG 这边没有任何的一个排野的事情，先打一套把 Vico 血量打低，闪现嘲讽被秒吹开，还是嘲到了 EQ 闪直接秒掉了 Smoothie， 剩下一个 Sneaky 救不到，下路打完双杀之后先打塔，一排个支援过来应该不能改变这个局势，塔已经要拿掉了，刚才 EQ 是挑到了闪现的大嘴，是的，这一波拿到了两个人头，然后把防御塔给拿下来，虽然嘲讽闪现非常快的被 Smoothie 吹开，但是其实嘲讽的效果还是命中了，对，该这么打的还是打出来了，就虽然那个蓝 buff 没抢到，稍微慢了一波，但是这波成功了，其实就还是可以的。九分钟出头把这个下路一塔给拔掉了。看一下这波，大嘴先凶了一套 Miko， 其实有点想当然了。这波他们有视野的，还是朝到了，两个人在打，然后 EQ 调起来闪现过后的大嘴。Smoothie 自己闪现交晚了，他被 EQ 调起来以后已经没有时间用别的技能了，召唤师技能治疗都没有来得及用。直接死掉了，我觉得这波其实就是 C 九自己想当然了，那么早视野看到，但 C 九觉得是能打，想过来杀，有 TP 靠到 TP 过来保帽子，这三个人应该是不敢动了，哎 TP 取消了，但厂长马上过来，厂长马上过来，这波不一定能杀，帽子能拖，手上有，而且塔是南疆在抢，好，南疆交了个闪现打出风情，回身在风筝，这三个人作战能力现在很强，先杀掉大叔，但剩下两个都是残血，先杀一个大虫子，再剩一个 Jason， 正义重拳击飞战争刀锋带走，这样再次拿到一波一花二，漂亮了。同时 EDG 的下路双组换到上路以后，继续可以压制 C9 的下路，而且 Sneaky 人在塔下面打了一套治疗，逼出来一个爆头，那让子弹飞必须让风女帮忙挡了，那这边招式技能仅仅只剩下风女的一个闪现，下路这一波的反打，就在有加里奥的情况下 EDG 非常的清楚，但还是要加快节奏，因为现在的隐患就是大树被虫子压得太惨了，单线落后了四十个刀，一定还要加快节奏，不能再放 MOS 跟 Impact 过多的去对线，这样越对越打不过，而且打到中期我们已经看到无数盘就是虫子发育比较不错的情况下平推了，直接现在虫子比大树整整多了一个护甲鞋啊，对的，这护甲鞋就是移动速度比你高，我就可以压着你，一直用一技能无脑消耗。应该还是等一个加里奥的时间吧。加里奥这边深渊面具也是做出来了。艾博要回家，漂亮！这个回击大炮是被护盾顶掉了啊，但还是有吹风。打断回城的设定还是要打在真实的血量上才能打断，护盾啊是不行的。我上塔的推进节奏没有那么快，艾博的蓝量不高了，而且其实这波是要等露露回家出，对，是想回家出香路，然后自己 AD 再回去补个状态，但是刚才被 Sneaky 跟 Smoothie 两个人给打断了这个回城。露露这边出到香路也是回来了，艾博在第一周的小组赛当中拿到了38.5%的伤害占比以及862%的分均伤害，同时提供了队伍40%的击杀贡献。对，作为一个新人，应该算是发挥的最稳定的那一个。应该是这个是纯击杀的贡献啊，就不算上助攻的。是的。大
大虫子这边在跟大树的对线中确实比较有优势，有游走在中路的这个权利了，已经游走在中路了，而且把视野布在了 EDG 的蓝 buff 野区。先找一下对方的位置，等一下加里奥大招吧，因为现在反正大树下路有那个塔，所以大虫子即使是退完了线，他也不敢做什么，他只能去中路找找机会。对的，而且现在毕竟下路 EDG 仍然是领先防御塔的，所以 Impact 还是要关心下路的兵线。只是我觉得这样再放下去对线 ，Impact 的发育会领先比较多。对，如果这个推进节奏打不起来，拖到后期肯定就不好打了。对的，这个阶段的话，其实大虫子这个点还不算特别担心，主要是怎么能够把这个第二个Q过来，直接开大招，两个人都是没技能的，露露大招再抬一下 ，Smoothie 闪现先叫出来，再粘 Stinky Stinky 光盾顶了一下之后，还是跑掉了啊！这一下露露跟打野的皇子之间的配合有点小失误，有点急，因为大嘴是没闪现的，虽然说 Smoothie 有闪现，但你这波其实不用大招，可以先减速变羊留着打。等你再快撤回塔，等大招没了，等皇子那个大招没了以后，天风地裂没了以后，再用这个大招弹一下会比较好。就而且这个情况，本次世界赛也不是第一次见了，是之前见过一次，就是皇子的大招、露露大招会把它弹出去。这波机会如果打好了，配合刚才加里奥上塔就往上走，对，上塔就拿了，节奏就加快了。但现在下路这个还是个问题啊，这个对线。50刀了，眼看有点难受。现在塔下的刀应该还是能吃的，只是又要拖一波。皇子大招刚才已经用过了吗？而且龙刷的属性也不是很好，而且 Mouse 这个出装的话，就是只能扛压了，因为往往大树在打，像其他的就大树现在的主流的出装是先把移动速度出了，然后就正义荣耀这件装备先把它补出来，是比较好带节奏的。可以当闪现用有的时候，就绑住对方，比如说像大嘴这样没有位移的 ADC 抓住一个机会，正义荣耀开上去他没什么办法。昨天 W1 在翻盘的时候，在翻盘 BSpeed 那一盘，大虫子的正义荣耀有的时候就起到了一个先手的效果。对的，这样上路的防御塔推进节奏其实要比我们预想的慢很多了，已经接近15分钟了。其实就大家可以参见昨天 W 拿女警的那盘吧，就他们在这个时间段其实已经三路外塔全都破掉了，当然也是因为那局的中单更具进攻性，这一局 EDG 的话是中单选择了一个偏中后期保护的加里奥。是这场在上路推进的同时想要抓一下这边过来支援的瑞兹，耗血耗得很舒服，和平使者没中，但是逼出了治疗，小昭的个人能力还是非常的出色。那确保你瑞兹没有支援过来的时候，厂长再来 EQ 闪现大直接做卡创在边上，塔下被羊的大嘴，大嘴血量很低，先收风女，大嘴大爷们皇子放电话，你直接戳死，但皇子自己也要被南墙贴脸的大招打掉，大树过来还想杀，闪现捆捆的是南墙，南墙交滑步还是被小昭一把爆头带走，一百个交闪能跑吗？交闪把防御塔点掉，真森来了，这个时候真森来了，不能急不能急，瑞兹这个时候作战能力很强，小昭没什么拦了，瑞兹先打一套一往后拉，我觉得这波不能打了，要拉开，要拉开，要走了，这波 Mouse 捆不到人，这波没有移动速度的优势。但这波能够成功的杀掉人，并且把这个塔给拿下来，已经还是不错的。我厂长的选择很果断，他就是等他第二个大招的时间嘛，对的，刚刚好就再叫加里奥来一波，第一波没配合上，闪现大直接秒风女，这不、就是、先让你这个，只要能把你击飞震起来，对，先把这个香炉的源头给摁掉。来看一下刚才这波回放。这波是看到瑞兹在中路直接闪现R住对方的辅助，加里奥大招盖下来以后，高额伤害直接秒掉，而且塔下的大嘴也不能跑，没扣最后扛塔之后交个闪现，这时候帽子已经支援过来，虽然是 Contracts 换掉了厂长，但是帽子的闪现捆也把他留住，小昭这一发爆头配合上露露的帮忙，皮克斯把南墙给收掉，这个就是这个时间段的大树比大虫子作战能力强太多了，就算你压我刀，如果我们打起架来还是没有太多的作用。大树是一个就算被压了他团战还是可以发挥出他应该有作用的一个英雄，朴实啊，技能组朴实啊，特别是他刚才有闪现的时候，虽然我走过来捆不到你，但是我交闪一定能够捆到你。对的，这个闪现捆跟自然之力的预判放提前放大招确实朴实啊，这两个技能。对，但是这场对于 EDG 这种可能前期偏推进的阵容来说，龙刷的并不是特别的理想。这波 C9 的打野在偷风龙，但是加入前锋更重要吧，前锋对这个时间肯定是加入前锋更重要，而且我觉得几波下来啊，Jensen的失误在于他的支援慢太多了，
就作为一个瑞兹，他的支援慢太多了。其实他也管不住这个加里奥了，加里奥等级高了之后把兵线清了之后想怎么走瑞兹也不太拦得住。那这样风龙换掉的是 EDG 拿到峡谷先锋，很不错，这个峡谷先锋一会儿看看能不能一起把中路塔也推掉。是已经来了自然之物，预判的，但 是的，角度很不错，但是应该是到大嘴这边要没了，太远了。对的，现在先手因为没有阵营荣耀的关系啊，这边还是比较难打到的，就应该要考虑放了吧。哎，踩了个夹子，哎，点一下啊，哎，有风女的盾也没怎么掉血。对的，那峡谷先锋直接放风女盾扛了一下，但是撞下去还是很痛。南枪想清兵，长风闪现在侧面先秒南枪，直接把南枪收掉，风女大哥没有把他救起来，加里奥在塔边定住的没有伤害打他，一直我杀掉了南枪之后推到了中路一塔，一排哥在侧面应该是没有机会再上来了，找了一个很刁钻的角度啊。Scott 这边从侧面的闪现杜朗护盾是嘲讽到了 Contract，现在就是上中野三个新手控制闪现轮流用，是这个就是把加里奥练出来的一个好处。对的，那下一步帽子也有闪现轮，现在还是在推完防御塔之后回上下路把兵线给处理一下。对，接下来就要做视野了，不过这个时间段由于皇子这边是红城界嘛，所以接下来做视野可能要大家一起协同了。接下来会比较难受，因为首先红城界视野比较难，但是你推完三座外塔之后想要推二塔的时候其实还蛮依赖视野的压制的，是你没有做好这个野区的视野还是蛮容易被对面偷的，所以大家都得带嘛。但是我们看到其实反过来讲，就是 EDG 这边通过他们比较大范围的这种地图支援，因为有加里奥在嘛，所以做视野的时候相对还安全一点，我觉得再加上现在加里奥这个装备是两件前期作战能力最强的装备，它直接是都是十二尾石板甲，其实是属于最即插即用型的吧。现在这个版本当中，你买出来第一波团就能收获很大的收获，就是要快点带节奏。对的，就为了快节奏的抱团，连辅助鞋都没有出。意味着马上是到了，虽然前面小龙一击可能不太想要，但马上到了关键的大龙刷新的时间了。这个时间段，他们每个人都出了不少的那个守卫。C9 这边在等待的就是自己双 C 位的关键装备，大嘴卢拉娜飓风以及中单瑞兹在第二件补中亚。这波反正大家都有香炉，而且女警已经两件套了。哎，这波要大龙逼团吗？看到地图上听到了一下大龙的事，这肯定要先把视野做完。但 Impact 这波有正义荣耀了，所以还是要小心这个大虫子进场。大树的正义荣耀差一点点，差一个合成。他下路的兵线不太好，其实还是要自己去处理一下的。这波有点想去抓上路推线的这个人，想抓 Jensen 这个位置要开大招，否则跑不掉。EQ 过来交闪，直接躲那天崩地裂等着他。曲靖哲月被打断，漂亮！远处这个就是给了机会了，是小招的让子弹飞收掉这个人。大龙刚刚刷新，在上路抓了一个，还是对方的核心输出。这波 Jensen 的技能释放的顺序有问题，有问题。他如果要走的话。我觉得我们先看中路这一波吧。中路这边正义荣耀过来强行逼，但大树在侧面开出大招在做保护，这个自然之物驱赶走之后，一派克上去扛，所有人站在一派克之后挡住这一下子，一派克踩了个夹子，浑身被打，交闪现躲了 EQ， 快上顶级长上把一派克顶起来，追着再拍，一派克的血量很低很低，红 buff 在粘十个果子，但果子这个时候有减速的效果，一派克只能回身卖自己，一派克被杀掉之后，嘲讽到风女，风女也倒，剩下一个 sneaky 可以打这个喷射球滚走，但是 Scott 还在追他，下一个正义出现能不能粘到？算了，放了。这就是不太应该了，这个我觉得是 Sneaky 自己的问题，是的，这个是真的 Sneaky 自己的问题，对方是个加里奥啊，没必要，这个你说是个残，是个脆皮法师，你把它点残一点啊。那这波 EDG 非常出色的完成了这个速退的任务，对方上路抓一个瑞兹，中路这波团又打赢了，直接上高地了，连大龙都不用打了，这样破路了，这样要破路了，大嘴还有哎，稳了一手，稳了一手，直接走。主要是瑞兹是满状态，时间太早，20分钟。常常状态不好，只有半血 ，Scott 也只有半血。这边打新手还是比较危险的。而且 Sneaky 这个大嘴发育非常非常的差，现在0-3的大嘴连罗安娜飓风都逃不出来。对，他这种出装，现在出阳刀的出装，三件套的时候会比较好用，伤害会有个质的提升啊。现在22分钟之后，他这个装备跟女警的装备差距太大了，而且几个前排也拿到了人头 EDG， 扛住伤害没什么问题。有
有大树的阵容的话，我觉得只要把那个高地塔拿下的话，水晶其实不是问题很大。然后再放个大招，有机会就后台导播给我们的数据就是，打到现在这个大嘴打了 C9 全队43%的伤害。很简单，因为 Jensen 基本没跟过团，嗯，就是因为打团的时候瑞兹限制不住这个加里奥，然后自己跑的又比较慢，就 Jensen 基本就没有打过团，所以正面打起来基本上只有大嘴一个人在打正面的输出，剩下就男枪帮他分担一点，虫子帮他分担一点，瑞兹占比可能很小一部分就是在小规模团战或者前期对线的时候耗了耗。但是现在装备已经非常好了，这个塔数再加上 EDG 的资源分配，本来就肯定这场比较倾向于女警的，四个人头四个助攻，对，看下一步觉得怎么带吧。长短又有闪现了，而且已知的是对方的中单 Jason 没有闪现，皇子加上加里奥这一套，下一波如果打 Jason， 哎，我们看一下在大龙区这个位置 C9 是全队一起过来保着 Contract 打这个河道迅捷器，所以也知道这个时候一旦让 EDG 拿到大龙呢，防守是基本不可能再守下去的。但是与此同时貌似在下路带兵线，对的，因为这波 Impact 没踢，所以 Impact 必须要在正面跟着队友。 C9 要收缩防守了，这大龙区的视野要被 EDG 给抢回来，而且下面要派人去啊， Impact 现在去处理下路线，男枪蹲在草边上，这个时候的男枪作用其实就非常的小了。大树走过来了，还是想推水晶，还是想推水晶，这波要正面推的话大树是必须得过来的。但是现在哎，捕捉到了杰森的位置，围绕着小超在点水晶，小超这边水晶一下一下的点到了三分之一血， C9 这波想放水晶了，应该 C9 这波现在除非是 Impact 走一个非常非常厚的绕后，那肯定来不及，肯定来不及。这三个前台站在这边随时能够开你，是的，小超点掉 C9 的中路水晶，对，所以刚才说这个阵容感觉前后排比较分明的话，拿水晶还是没有太大问题的。接下来就还是大龙区的视野了，看有没有机会再抓一个。这边男枪走出来被看到了，直接上去 EQ 大招盖住了，然后男枪利用自己的大招做位移回身，杰森打了一套 clear 了，把长长的血线打低了，主要还是因为身上没啥魔抗，就一个水银鞋，但小招现在伤害也非常高啊，是的，输出没跟不上，要不然皇子的先手靠的是 Scout 大招，对，这波 Scout 也清楚皇子跟不上，就是留不住人，所以大招也不用。现在的先手还是帽子的先手更加稳定一点啊，其实说实话，对，因为帽子先手之后还能再接自己的控制，但虽然他现在漏了，就是他现在还是被压刀的，但是因为团队经济拿的比较多，他装备不比这个大虫子差，再加上加里奥的大招，这波进去是完全能够扛得住的。这边过来想看水龙直接打，但这波打水龙其实如果 C9 就等待一下这个大树处理兵线的时间了，对的，如果 C9 这边知道其实是可以借这个机会再去做一波龙区视野的，现在对 EDG 来加里奥在那边看，控住龙区视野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主要也是可能要拿红 buff 吧，反正这个时间正好顺路拿了。大树这波回家有他们带的守卫是足够多的，现在是的，现在又要重新把这个大龙区的视野给抢回来一下。在这段时间之内 C9 的 ADC 已经出到了第二件装备，但对方上路已经不敢推出来了，上路已经抓了两波了，哎，这个位置 Sneaky 啊，火系大炮开个视野看到了小招，这还是 ADC 走一过去还是有点过分的，关键他刚才已经在中路走了一波了呀，走到家里这个位置打一套厂长，厂长这边被伏击骨定住，直接打到残血，哇，有点伤，是的，中间段放出去把厂长打残了，而且 iboy 这个位置一个法术暴击又被喷了三下，救赎之光奶一下，还好刚才虫子不在正面，对，现在 EDG 不好无脑去开先手，因为杰森有中亚沙漏了，但是把杰森的血线耗的也比较低，看一下这波小招还是想强行依靠女警的夹子过来点塔，第四被露露的加速之后跑掉了，这波貌似要来正面抱团了，对，兵线已经带了，带好了，他必须来正面抱团，应该也是能给一些压力的。 Scout 开杜朗护盾把你吓退之后 EDG 成功拿到了上路的二塔，
而且 C 九家里的兵线过来了，对，就是刚才大数据带的嘛。哎，这里冲拳过来，被符文进攻定住，打一套爆头点在了杰森身上，没有兵线了。这个时候还有一个远程兵要撤一波，而且现在 C 九刚才没法开的另一个原因是，一派刚才大招没好，现在大招刚刚好。这样的正面团你没大虫子大招是非常非常难打的，打不动前排，落后这么多，本身三个前排都很肉，加上这个加里奥的大招加持。刚才靠着加里奥上去卖了一波，连起来闪现定，想要小招，小招这边等不能弹起来，连起来没有死，但机长的皇子死了，英雄都长落地，小招回身输出，挨不完，这个时候火力全开点掉对面大嘴，杜加里奥开了这个这边的顶住了前面。超过到两个人，斯卡特这边能走吗？防御塔最后一下，鲁顿再把他丢点回来的顶一下，知道走不掉了斯卡特，但是这波 EDG 没法继续打了。还有曲靖纯月，还有曲靖纯月，这波要小心。开车带了两个人过来，小昭交一个闪现回身 ，Miko 就很危险了，给自己一个盾，符文禁锢定住，把他收掉。这一波被 Impact 找到机会了，被 Impact 找到机会了。这一波被大虫子先守到了，非常的伤。而且 C 九那一瞬间的决策非常果断，第一次刺起来 ，Jensen 直接闪现 EW 定住。C 九这一波要直接来打大龙了，四个人都在，大嘴也复活了。大叔这边交传送过来，看皇子的位置吧，还有点远。皇子刚从家里面出来，这波好消息是 Smoothie 血量不多。大树有闪现，能不能够先把这个女警哎点了一枪，斯穆斯的血量非常低 ，BOSS 已经进来在驱赶了，现在两个人围着四个人在龙方打斯穆斯，大龙背刺把斯穆斯给收掉了，皇子进来 EQ 女警被秒，但是皇子作战力很强，一个大招坐死了 Contracts， 往上先拉不着急 ，BOSS 帮他提供控制 ，EQ 是被他的金身给堵掉，但是 Sneak 这时候赶到战场 ，EDG 这波要稍微撤一下，这边没什么输出了。大嘴在疯狂，这波要撤一下，没输出了，没输出了。一派克这边在跟沉默给到，还好是保住这个大龙。这波用一个 ADC 的命换掉了一波对方的大龙进攻，哎。EDG 还想打大龙，但现在没输出啊，没有女警在。打太慢了，这要是自己打，想强行打，想打。大虫子是没有闪现的。这波过来有视野，女警的复活时间还有六秒，这波我觉得不太好打吧。这波可能是想把 C 九的人逼过来，对，不让大虫子回城。你可以过去拿个红 buff， 来看一下刚才上路高地。这波 Impact 的致命地刺，一个 Q 起来，而且也被防御塔打了一下，女警刚好差一下下伤害啊，还好是护盾。加上前面其实大嘴也死了，大嘴这边是想冲上来点女警，是，只是后面被瑞兹这边过来收割了一波，靠着防御塔其实也输出了挺多的。对的，接下来就是一个瑞兹的收割节奏，有个曲靖哲月过来打掉一个闪现，然后把露露给收了。当然，我觉得大龙守下来还可以吧，大龙守下来就还可以。这时候 EDG 过来继续想逼大龙，再打再打再打了，大龙逼团。这波大虫子的话还是没有过来的。这波对方有大虫子，最好还是要逼团直接打架。因为只有怎么说，想打架是困难的。Sneaky 英雄登场 ，Sneaky 走不掉，看上自己这边收了 ，Sneaky 这边开护盾硬拼伤害不够，被加里奥收掉。这边开局直接应该要跑，但是黄金被打断了。漂亮，强盗。Jensen 这个时候应该是走不掉了。漂亮。这边死了三个了，抓了一波 Impact 不在的机会， EDG 很强势的开龙逼团，但兵线不断线，这波没他还是回去拿龙吧，我拿龙 Impact 没闪现，这波 Impact 要过来的话可以直接回头打，先把人杀了再拿这条大龙。 Boss 这边看着你不让你过去，所以就放掉了这条大龙。是 EDG 在31分钟拿下了本场比赛的大龙，还是靠着这个苏推体系前期建立的这种防御塔和兵线的优势啊。这波而且我觉得还是 Sneaky 这波自己也不小心，嗯，他被一个没有闪现的大树直接开到了，那我觉得就是 AD 的问题。你说要闪现捆你那确实没办法，但是刚才 Boss 开阵要走过来捆的他，看一下缓一下缓一下，你看走过来这样捆住，基本上这波 C 九就完全没法接了。只要被第一个控制接上，对的，就没了。后面还有个加里奥吗？这个打断也是比较漂亮的。是的，这次还想走位扭，但是扭不掉了。大嘴死了，团战就没得打了。现在 ADC 在团战里面的作用太重要了。看对方这次的双人路非常惨。他被 ADC 的装备差距有点大。哇，
而且厂长这局也是一个全输出的皇子，木刃加黑切现在都已经掏出来了，很猛。他现在我觉得秒这个男枪没什么问题，就其实确实是应该这样出，那你不能把这个输出的重任全部都扛在一个女警身上。我们也说了，女警现在其实到后期的成长不是特别高，反而是需要除了女警之外另外一个输出点，是 但这样的问题其实就容错率比较低对皇子来讲，但有龙 buff 这波推进还可以，第一波兵线是先被对方清掉，现在小昭一定要再次注意对方在塔下点塔的时候对方开他的关键技能，对，还是可以利用这个大龙 buff 的兵线牵扯一下中路，反正这个水晶活了，定住打一套加里奥，加里奥这边很肉，杜朗护盾再一开没有掉什么血，先把中路的裸水晶处理掉，而且这个时候 C9 的几个脆皮要时刻小心着厂长了，厂长这个时候进场一套就有可能把他们打残甚至击杀，这个时候死人可能就要被一波了，对的，所以他们是不会冒太大的风险去守这个水晶的。转下这波 Scout 在中路处理兵线，他随时可以用大招支援过来，看 Drugs 是直接被隔墙打了一套，赶紧叫滑步上来，是这不除了皇子其他所有人都有闪现，应该想要打到 C 位还是比较困难。哎，不能再被 Q 到了。哎 ，FY 这边被隔墙点了一套，哇！大嘴这个伤害还是非常恐怖的，应该小心一点。女警这边点塔速度没有特别快，现在还是因为后面攻速没那么高了，真的是现在攻速比原来十六级的时候原来低了大概25%吧，30%你算，每级2%吧，你算下来。而且露露的盾跟风女的盾对于单个 AD 的加强，还是风女的盾更加有用一点。这露露她没有加攻击力，这个夹子盾不好了，一拍被眼残，这直接可以推了。而且一拍被开到了，尖尾石板甲不是满额的闪现，还被厂长给调减，正面的加油一个闪现长矛上去朝到对面三个人，皇子天崩地裂坐下来，一手登场杀掉了 Sticky。应该是有机会推掉的，对面的上跟 AD 全都倒了。你知道这个就是女警虽然有别的劣势，但是有的时候一手夹子就可以挽回所有。他拽了这一局，哎，两个闪现过来强行秒，伤害差一点，王子回身一个把他带走，计划交掉，杰森也只能原地等死，只剩下 Smooth 一个人 ，EDG。哇，看起来是能够把握住这次的机会啊！完成今天第一场第一步吧，至关重要的第一步。我们恭喜 EDG。这句话可能从上周就想说了，是，终于今天能说出来一次。那也希望在接下来的比赛当中，对每一场都能打好吧。是，这场也是不辜负现场这么多观众来给他们加油。没错，那当然对于 C9 来说，随着 HQ 刚才战胜 SKT， 他们的出现压力也比较大。在接下来他们跟 HQ 的那场比赛当中，他们是非常非常关键，这个组别就是非常混乱的一场。是的，而下一场比赛 EDG 将背靠背出战，他们的对手就是在第一局当中战胜 SKT 气势如虹的 HQ 战队。是的，恭喜 EDG，我们也稍事休息，期待接下来他们继续我们带来精彩的比赛。恭喜 EDG 拿下了一胜，走出了关键的一步。是的，这一盘我觉得 EDG 的这一胜对他们来说是至关重要，一个是心理上的优势，另外就是说在这个团队方面的话，我觉得 EDG 今天的融合就比较好，而且他团队的配合性是优于 C9 的，尤其是在
就下路一塔和上路一塔这两波越塔上面，就可以看到 C 九这边磨合的话，就是 Snake 这边大嘴先去点了对面，就是说路路想把他点退，但是 EDG 这边很果断，直接四人没有等到蓝枪支援过来的时候，直接把双人路直接斩杀塔下。我觉得关键从昨天到今天吧，或者说小组赛第二周都是一样，一个关键字还是那个众志成城的那种感觉，那种果断，那种判断要打出来。对，我觉得看出 EDG 已经打出一点气势，打出点手感了。然后因为接下来是背靠背的一场比赛，是要应战 HQ。那 HQ 的话，在今天的第一场是赢下了 SKT 的，他们其实手感也非常的不错。希望那个 EDG 能够继续加油吧，真的很高兴。因为第一局的结局的关系呢，会导致 EDG 今天必须要全胜，然后来看加赛出现的一个状况。对，所以说对 EDG 来说的话，至少踏出了最关键的第一步。好，踏出了关键的第一步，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这一场比赛。由于选的一个阵型比较偏向四保一的关系，团队的伤害输出重任全部都交给了 iBoy， 而 iBoy 也不负众望啊，除了在塔前点塔的一波稍微失误被 Impact 给踩起来之外呢，除此之外输出表现确实都是完美无瑕的。是的，也是选到了一个下路速退的阵容，然后包括中期的转线以及前排的几个都承担起了扛伤害以及开团的作用，我觉得今天的配合真的很棒。而且他们这个配合不像昨天 WE 的那个是以推塔完全为主，他们今天这个阵容选出来的话是必须要斩杀对面的，因为他是一个中路和上路是没有输出的，他的后期能力是比较薄弱的，他带了单输出，他带了击杀能力的阵型在里面。 MVP 给到厂长所使用的皇子，这场来说的话做了一个全输出装的皇子啊，这也是补足一下他们就单输出不足吧。最致命的一波就是在上路 iBoy 的话，他女警是没有什么输出环境的情况下，哪怕是完美控制了，但是那一波团战是输掉了。对的，尤其是因为中上两路全选的坦克，他这个补伤害本身是有必要，但同时也导致他自己其实是在钢索上行走的，只要稍微站位不慎或者是进场的时间点判断一失误的状况下，马上就会遭到击杀，所以这个走钢索尤为难的。对，但是我觉得这样的尝试结果我们大家都已经看到了，就证明其实在这几天的准备当中以及在应对第二轮的 C 九战当中，其实EDG已经拿出了他们最好的状态。当时在大龙纠结站的情况下的话，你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厂长的皇子是完全站出来的，那波不光是大嘴是先手被大树控住，而且他皇子单秒了一个蓝枪，是导致那波团战是对面崩盘。而且这场在打野的对位上面来说， Contracts 我们前面在赛前的时候已经提过，他的数据面也好，他在从入围赛打到现在的一个表现也好， Contracts 都是本次的小组赛里面相当优秀的一位打野，同时也是 carry 型的一个打野，但在这一场里面来说EDG 也许有预料到他会再次的做男枪这个选择。总而言之，男枪的几波对厂长前期的针对都是被厂长预料到，就反应的速度也相当的快，化解掉了。我觉得这样的反制其实一定是经过长时间的分析以及报备之后，就是给了很多的情报以及给队友这样的支持。那这场比赛打完，我觉得就是终于舒一口气了，因为确实在第一场这个战局对 EDG 来说必须要三战全胜，压力是很大的。对的，这是一条漫长的路，像在黑暗的隧道中摸索，但我们已经看到了前方的光，往下走的路要继续的走下去。然后我们稍微休息一下，精彩比赛马上回来。